平吴之后，司马炎跟大臣都在讲家常话，好像世界已经太平了，但是帝国还是有很多结构性的问题。几乎所有的记载都说司马攸才能跟品德超过司马炎。不过司马昭希望王统由他这一系来处理了司马炎。从此之后，司马家的双保险制到此宣告结束。280年，司马炎身体变差，逼司马攸去救国，司马攸悲愤吐血而死。但后来司马攸的后代在八王之乱发挥的非常精彩，不是不报，只是时候未到。司马炎万人斩，有蛮多的指示，但无一成才。司马炎的长子何不食肉糜晋惠帝司马衷272年娶了贾充的女儿贾南风，进一步推升西晋朝廷内部派系的斗争，分成2大派：清流4人派张华，世族权贵集团贾充、荀彧、冯丹、黄俊、东海王司马越。皇帝不管大家都克死来斗，只顾家庭不顾朝廷，弱军强城的格局决裂，造成帝国灭亡速度远超想象。Ladies and gentlemen, welcome the host. 欢迎收看《后来座谈》，我是主持人历史哥李修。我们今天继续来讲我们的历史讲堂大人诗人系列啊。我们讲晋朝的开国呢，终于走到了最终章啊。晋朝是一个很奇怪的朝代，虽然是大一统王朝，却在中国历朝历代中被归入了一个大分裂时代啊，魏晋南北朝啊，致使让人家觉得说晋朝有统一吗？还是它统一有很重要吗？为什么在武帝之后西晋就不行了？其实这个里面的探其原因有一些历史脉络的问题啊。我们上次说到晋之王亡于司马炎，司马炎到底做了哪些举措让晋朝分崩离析那么快，而且还让后来的晋陷入一个史上最大的一个冲突——八王之乱啊？这个源头竟然也是司马炎啊！到底是什么样的安排啊？什么样的混乱呢？导致了西晋再起不能啊？我们今天就来好好聊一下这样的一个议题，也作为我们整个西晋开国系列的终点，我们就一起迎向终点站吧。那我们来欢迎王立本老师，小好。主持人好，还有全世界的朋友，大家好。那我们今天要来把西晋开国失败，我想我们应该是没有冤枉司马家啦。司马家的腐败，上一次我们有讲到所谓太康之治嘛，但是太康之治危机快速的在累积当中本来呢，司马炎他其实还是有一些朝气的但是在太康之治当中你会发现这只是一个昙花到底在太康之治的腐败当中有什么样的政治危机的积累，导致了后来势无可反，而且司马炎本身也造成了一些很重要的政治上的危机使得西晋呢，即便在司马炎驾崩之后，也再起无能实际上，我们在上次那一讲的时候就会讲到，西晋虽然表面上看起来好像已经统一了，而且一开始司马炎也推动了一些政策，但实际上西晋这个帝国还是有很多结构性的问题，这些问题都非常的严重。另外就是南北氏族之间的一些隔阂的问题，这些都是帝国的离心力，都在撕扯着这个帝国。还有你这个帝国的政治安排跟整个政治格局，你要如何去确定这个问题，实际上更关系到帝国的长治久安。正如钱穆先生所说的，司马炎本非有为之主，他非常的享受生活。一般的史家看法是认为说，他在平吴之后就把敦浩的后宫7000多人全部接收之后，整个司马炎的精神状态跟整个晋朝的政治的风气就迅速的败坏了。本来也就没多好了，最多60分而已，就掉到大概只剩下20分、30分。其中一个很明显的一点就是，我们今天看晋书或我们看世说新语，我们就会发现一件事，在平吴之后，司马炎从此之后很少跟大臣商讨国家大政，他跟大臣在讲什么？各位知道吗？都在讲家常话，最近吃什么、喝什么、穿什么、玩什么，都在讲这些事情呢。也就是说，他跟他的大臣之间已经完全没有把注意力摆在国家大政身上，好像这个世界已经天下太平了，对不对？当时整个帝国里面结构性的这种腐败是非常严重。可是我们就要问，那有没有政治家发现帝国还是有很多危机存在？也有啦，比如说张华就是很典型的例子等到后来司马炎的晚期到晋惠帝司马衷到期的时候，他几乎是朝廷里的中流砥柱了，他可以说是朝中4人当中的一位领袖但是拿得出来大概就是张华而已其他的大臣大部分也都跟司马炎一样，就集体的一种堕落。结果这个帝国整个风气如此的败坏堕落，又配合上帝国的接班的格局，还有他整个政治的安排，这些问题我们后面会看到司马炎他又没有一个很妥善的安排。各位，帝国的继承人这件事就非常重要。我们知道中国其他的几个重要的朝代之所以能够长治久安，很重要一件事情就是他开国皇帝对继承人以及整个接班的团队有一个妥善的安排。你知道
像西汉一开始的时候，惠帝跟吕后嘛，后来是文帝这些都是一群很能干的人，而且是很有自觉的皇帝过去典型失败的例子就是秦朝跟隋朝嘛，我们马上就看到西晋也是这样一个问题，而且西晋的一次的接班问题还拖了非常久，就把整个政治结构都进行一个很大的破坏，最后造成帝国万劫不复可以这样讲。是司马炎的开国失败非常重要一点就是接班人问题造成的一个分裂大家知道司马家之所以能成功是精诚团结，可是到了司马炎时代，亲手断送了这个团结那最严重的问题就在接班人的选任之上。司马炎我们上次说万人斩嘛，他有蛮多的指示，但是呢还无一成才这很头疼可是有趣的事情是，他们家的家风双保险制度下，他的弟弟却是一个非常成才的角色。他弟弟叫司马攸司马攸是一个什么样的角色，让大家觉得说，不一定要父死子继可以兄终弟及我们知道嘛，司马炎当年他爸爸就是兄终弟及嘛，所以兄终弟在司马家也不是没有传统的嘛，这就好玩了。一个精诚团结的司马家，反而这个朝代在中国史上可以公认为最不团结的朝代因为呢，它有一个媲美吴蜀七国之乱的八王之乱，而且我必须说如果以中清乱朝政来说，最分裂的绝对司马家是第一名，当之无愧。八王之乱的危害程度远比七国之乱还来得更甚。那为什么会酿成八王之乱的学长？司马攸跟司马炎之间的接班问题到底是怎么回事？好，其实我们之前就稍微提过，整个司马家的精神团结的精神开始出现裂痕，甚至于逐渐走向瓦解，就是从司马攸与司马炎之间的问题开始。我们先稍微讲一下司马攸，我们今天看到所有禁书上对司马攸的记载，几乎全部都是好话，都说他仪表堂堂、气度安详、才思敏捷，然后文武双全等等的。其实我告诉各位，他跟司马炎都是司马昭、王元吉生的嫡出的小孩，但是司马攸有一点，实际上在整个中法体制正当性上，甚至于还在他哥哥之上。为什么？因为我们上次有讲过，他小时候就过继给了他的大伯司马师，司马师也相当的培养他，但是司马师爆卒之后，马上就启动了他父亲的安排，兄终弟及，让司马昭能够顺利接位。那司马攸怎么办呢？按照中法制度来讲，他是嫡长孙司马师死的时候，他年仅10岁就袭爵武阳侯。在这之后，其实整个双保险的安排基本上还是跟当年他的父亲养父之间的安排非常像的司马攸担位置很多都是司马昭以前担任过的像斩骑常侍步兵校尉主要是在禁军里面担任了几个职务让他有练兵治军的经验。据说司马攸在部队里面有很高的声望，史书称他恩威并施，很受到将士们的爱戴。司马昭主政的晚期，也就是西元264年的时候，将司马攸升为卫将军。各位还记得谁做过卫将军吗？司马昭就做过卫将军，司马师也做过卫将军，也做过，对不对也就是说，到司马昭快死的时候为止，双保险的格局还是存在的。也就是说，司马攸在司马昭死之前，都还具备接大位的资格。我们前面有讲过司马家过去搞这一招，可是却没有造成司马家内部的分裂，这跟家学家风有关。实际上，这种嫡子之间的争夺，从三国时代我们前面也举过很多例子，像袁绍家族、刘表家族、对曹操家族，都造成很大的纷争，弄不好就造成国破家亡，就是这样那司马师、司马昭却很平稳的接下来，那现在又到了司马炎跟司马攸这一代，那到底能不能平稳的接下来就很难说了。尤其是当司马攸的声望越来越高的时候，各位几乎所有的记载都说司马攸在才能跟品德上面超过司马炎，这个我绝对相信啦。司马炎我前面讲过，他就是贪图享乐的公子哥嘛。另外还有一点，司马炎据一般的看法是认为说他的军事跟政治才能平平，并不算太过出色，所以他这个相貌堂堂、能力出众的弟弟，就在许许多方面就超越了他所以当时4个字：朝野倾心。他的亲生父亲司马昭，根据禁书的记载，在咸熙元年的冬天，甚至于曾经一度要考虑将这个位置给他。当时朝廷里面就在议论说，司马攸跟司马炎到底孰优孰劣，对不对？我们今天看就蛮有趣的在当时几乎都说司马攸性孝友、多才艺、亲和平语、明文过于言，所以当时的人竟然都认为司马攸高过司马炎。晋王爱之常曰：天下者，景王之天下也。无居舍相位，100年之后，大业宜归攸。他的父亲都已经讲了我只是帮我哥哥把国政接下来，未来还是要把天下还给
我哥哥这一支，所以这件事情当时就让许多人就开始担心，那司马炎怎么办啊？据说司马炎相貌异于常人啊，所以就有许多人都有不一样的意见跟看法。最后有一个人很重要，就是竹林七贤之一的三韬嘛，当时最后就告诉司马昭，他说废长立少，为礼不详。其实我告诉你，三韬这个话其实有问题，因为司马攸他是嫡长孙，但他年纪是比司马炎小了，但是在中法的辈分上面，这并不算是废长立少。另外还有一个人很重要，就是司马昭的宠臣贾充，他说人望极貌，天表如此啊，不非人臣之相也啊。贾充理由就有点瞎了，他告诉司马昭啊，你这个儿子非人臣之相，晋王由是议定。就在这一年，他就决定立司马炎为世子。这段史料我个人是这样解读，我认为司马昭本来就想传给司马炎，他是故意讲出这一段说，那我干脆给司马攸好，看看朝廷的风向了，就发现他身旁的大臣们大部分似乎还是比较支持司马炎，所以他就立了司马炎。也就是说，司马昭是希望从此之后皇统由他这一系来出来，但是这样的结果就造成了很大的一个问题。从此之后，司马家的双保险制就到此宣告结束，甚至你想要重新再把它恢复都非常困难，因为政治状况也不一样嘛。之后没有多久，天下就统一了。据说司马昭在病重的时候，曾经忧虑说司马攸之后的命运，所以在临终之前还交代司马炎跟司马攸，你们两个人就说你们切记不要重蹈当年汉朝淮南王刘长跟曹魏陈思王曹植的例子，手足相残，但是很困难，对不对？因为权力是独占的。好，我想司马攸跟司马炎之间的继承问题其实在司马昭这样处理的时候，就埋下了一个未爆弹嘛。因为当时司马昭已经受封晋王了，大家都知道司马昭之所以不能成为皇帝最大原因是因为弑君，所以摆在他眼前的就是谁来继承他晋王的位置，就是未来将来要负责篡位、建立晋朝的人。开国之君，那身份可以不一般啊。司马攸呢，作为魏将军，但魏将军又是本来司马家的继承权的一个必然的路上所以其实逻辑上他要好好处理的话，应该是世子兼魏将军就好了，因为就没事。晋王世子是爵位的继承权嘛，那魏将军是官位嘛。可是你可以看到司马昭他还是在想双保险。那另外一个我认为啦，他也是非常疼爱司马攸啦，因为司马攸确实非常孝顺。那另外呢，其实整个司马家的继承权最大的问题之外这一次浮现之后，后来安定了很长一段时间，因为一来司马昭还没有统一天下嘛，所以大家要精诚团结；二来司马攸的个性确实也不是那一种会跟哥哥去抢位置这一点跟当年司马昭很像，只是差异在于司马昭的才能没有超过司马师，所以司马师是毋庸置疑的老大。那司马攸的才能呢，一定程度上超过了司马炎，又拥有中法上面的嫡长子的位置，所以理论上来讲应该会对司马炎形成压力。不过因为第一个天下还没统一，这个爸爸当年拉着他们的手，两兄弟不能相残再来妈妈还在，还有谁也还在呢？有一段时间呢，叔公也还在大家别忘了司马孚还在了，司马家大家长还在其实大家看这一张司马氏接班安排，你就可以知道司马家历来都是双保险，所以这样的一个家族传统还在，又可以和谐相处。司马孚也是对自己的家族是非常忠诚的大家还记得当年司马昭大败的时候，是谁去接司马昭统领全军的镇守的职位？是司马孚，老叔叔又要出面嘛。那现在已经是老叔公了，但老叔公再怎么活是阳寿终尽之时就在晋武帝建立晋朝后的6年272年的时候，司马孚终于过世了，90几岁了所以其实这些变数都在累积当中等到吴国灭亡的时候，所有的变数就汇整而至。吴国灭亡的时候，第一，司马炎的儿子慢慢长大起来了，虽然已经明定他是太子，但是这个叔叔太强，有威胁感。第二，大叔公大家长已经不在了，那大族长理论上这个时候已经轮到司马炎来决断。爸爸死了之后呢，妈妈其实也过世了，所以能够把两兄弟凝合在一起的要素逐步在丧失。不过就算到这个时候，司马攸还是有实权的。到什么时候最大的关键呢？司马炎纵欲过度嘛，所以当司马炎身体开始不好，认真考虑接班人的时候，司马攸的问题就越来越明显了。学长，对，没错当时朝野大家都知道一件事，就是司马炎的长子晋惠帝司马衷是有非常大的一个问题。其实晋惠帝，我们从今天的记载来看，他在太子时代就不断的被别人提起2个字：不会。什么叫不会？其实是非常含蓄的说法，就是太笨，不够聪明。简单讲当时有识之像张华这些人都知道，说在帝国
实际上还有很多结构性的问题跟弱点。未来真的要把位置给这样的一个人嘛？而且我们知道司马衷娶了贾充的女儿贾南风，这也是当时整个政治很重要的安排，就是未来贾家跟他们家的党羽还会继续在朝中主政，我们可以这样讲。司马衷还有很多事情，就让我们今天茶余饭后就喜欢来讲他。其中最有名的一件事就是何不食肉糜嘛，对不对啊？他即位之后，有人告诉他，有人饿死没饭吃，他讲那你怎么不去吃肉糜？就这样说，就大家骂他，甚至讥笑他。我认为司马衷也不是白痴，用今天话说，我觉得他就是不知民间疾苦。他在深宫内院长大，跟外界隔绝太久，反正他每天就茶来伸手，饭来张口嘛。所以在他看来，肉糜跟饭都是吃的东西，你没有 A 就可以吃 B， 没有 B 就可以吃 A。但是我们从另外一件事就可以看到，其实他有非常清醒的一面哦。当时是八王之乱参加中的其中一王司马颖，就派了他的麾下一个将领石超要去活捉晋惠帝，因为当时晋惠帝就在各王之间像玩物一样嘛。当时他去抓晋惠帝的时候，晋惠帝身旁一位侍中姬绍，姬绍就是竹林七贤之一的嵇康的儿子。当时姬绍是奋勇抵抗，石超把司马衷抓走，最后很不幸的壮烈成人了，他的血就喷到了司马衷所穿的衣服上面。历史上记载，司马衷也受到了很大的惊吓。后来司马衷还是被抓了，被抓在路上的时候，人家就问他说：“皇上，你有没有换个衣服？”就因为衣服上都是血迹嘛，当时据说司马衷非常难过，哭着说是姬侍中血，勿去啊，他是忠心为我奋战而亡的我这件衣服我不想脱，要穿在身上，表现出他相当仁慈睿智的一面。我稍微帮他讲两句话，他其实应该不是白痴，他完全用今天话说不接地气，会被保护的太好。简单讲就是这样。272年，他14岁娶了贾充的女儿贾南风，就是历史上大名鼎鼎的贾后啊。这贾后后来在政治上所掀起的波涛巨浪，对整个西晋王朝就造成了很大的影响。关于司马衷，我认为不会是真的啦，但是说傻到真的什么都不懂，可能不见得啦。对，不至于是白痴啦，我认为。但是西晋的问题在接班人上需要很多的智慧啦。对，所以他肯定是 hold 不住的。这就可以看到，后来惠帝即位之后没多久，贾南风专权擅政的问题就非常明显的凸显了嘛。当然，这个太太现在还小啊，所以还没有时间去发挥哦。倒是司马炎对于他的弟弟司马攸的态度呢，就开始有所转变嘛。因为我这个儿子很弱啊，很多的情况之下呢，弟弟你是不是会威胁到你的侄子呢？我开始有一点怀疑你了。所以司马炎就开始对司马攸猜忌。不过这个猜忌的背后还有另外一层真正的意涵哦，这个我们等一下再讲啊。那另外呢，司马炎还有一个失误是什么？明明有这么多儿子，可是呢，他却始终坚信要立司马衷啊。为什么呢？司马炎还有另外一个儿子啊，叫做司马简。有意思的是，司马简也是司马衷的同母弟，一样是武元皇后杨彦生的。你有没有发现司马家好会复制贴上，又是一个双保险的思考啊。他当时呢，一方面猜忌他这个弟弟啊，另外一方面，因为司马衷傻傻的嘛，他对于人情世故不懂啊，这些那也不懂得讨好巴结他的爸爸，唯一靠就是他是大儿子，他的相当于次子啊的司马简呢，就不一样了。司马简呢，他被认为说有胆识气量，沉着聪明，所以呢，对比他哥哥不会啊，他是聪明啊。武帝呢就非常喜欢他也很宠他。最扯的是什么？当年呢，除了早早给他封王之外呢，也让他担任比如说像善骑常侍、左右将军，又是禁军的位置啊，各位。对，没错哈。再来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他后来竟然入住哪里呢？后来司马攸过世之后呢，他的府邸空下来的时候，司马炎竟然安排了司马简去住司马攸当年的府邸啊，这个暗示的很明显，因为当年为什么司马攸能够住在那么好的府邸，很大程度是因为司马昭也很爱这个儿子嘛。司马简到底有多聪明？我们讲个小故事哦。有一次呢，司马炎要去教练士兵就让司马简去检核所看到这些部队结果呢，司马简一看这个士兵名册，启禀父皇，里面错误百出啊。那晋武帝就很惊讶，因为他在司马衷身上看不到这些东西啊。司马衷虽然识字，但他到底是不是字，大家也搞不是很清楚。那司马简一看名册就觉得这个里面有问题，然后就把有错漏的地方给挑出来所以晋武帝就更喜欢这个儿子了，聪明有才智，又是嫡子，可是又不能废了司马衷。你看一颗心又两边，我觉得他心里还是在想，祖上3辈都是双保险嘛，那我也用个双保险好像也可以吧。所以他就非常宠信司马简，所以地位呢就在诸子诸王当中就非常的不一般了。其实很大程度朝臣里面已经慢慢在结党就像当时司马攸跟司马炎的问题一样但是司马简他有一个天生的缺陷是什么？他虽然
是一个相对是蛮聪明的人，但是他不太会说话，所以在这一点上也有一点吃亏了哈。虽然他的才干不错，那你就可以看到司马简跟司马攸的存在呢，就是西晋整个朝廷啊动荡的根源嘛，因为他们都比较贤能，但是继承人都不行，好，这就形成了一个很大的对比啊，这就进一步推升了西晋朝廷内部派系的斗争。那这个派系的斗争呢，主要大概分成2个派系，一个是清流派啊，他们比较支持传贤不传子的；另外一派呢，就是像贾充这一种，还让你继承，我都把儿子嫁给司马衷了，你还传贤不传子，世家大族巩固地位派啊，像这样子这个结党结派政治斗争又发生什么事呢？哇，这个政治斗争成为司马炎晚年一个非常重要的事情。我觉得当时在整个西晋的官僚集团里面，大概到了司马炎的晚期，可以分成2大派，一个是清流士人派哈，这一派我们也可以说是传贤派啦，就这一派比较会担忧帝国的接班人不行，那帝国的接班团队也不行，那未来帝国有可能会在种种的危机当中分崩离析都是有可能，所以他们是担心帝国的前途啦。那这一派最具代表是张华嘛，稍微介绍一下这个人。张华他官至司空，在傅乐成先生所写的《中国通史》当中，甚至于称他是西晋朝唯一的政治家。讲起来也悲哀，对不对啊？西晋竟然就这么一个政治家，他范阳张氏，范阳张氏也是一个士族，但是门第没有那么高，就是据说他不空谈，还是保持经世致用这样的一个思想。他有非常多的著作，各位，张华是一位很有才华的学者啊，比如说他写了一本书叫《博物志》，是早期的地理跟物产的百科全书。另外，我们看到在灭吴之后，司马炎就下诏褒奖张华，说尚书关内侯张华前与故太傅杨户共创，对，他跟杨户一起制定了伐吴之策，遂典掌军事，部分诸方，算定权略，运筹决胜，有某某之勋。其晋封为广武县侯，增邑万户，封子一人为亭侯，1500户啊，试卷万匹。我告诉各位，他封侯，他的儿子也封侯，而且还有超过1万户的封邑。各位，他荣宠的程度跟贾充不相上下哦，各位，可见早年的时候，司马炎是很看重他的哈。在我看一定程度上，司马炎也是在感念杨户，因为杨户早早就死了嘛，所以把杨户的份也加在他身上了，所以他的赏赐就非常丰富哈。除此之外，等到后来他跟贾充在朝廷内激烈斗争啊，他曾经一度被贾充排挤外放到北方去掌管军权。不过他到北方之后非常的成功，他带领部队还几次击败了鲜卑慕容氏。我们知道这时候鲜卑族已经人口非常多，而且很强大了。晋书称他抚纳新旧，容下怀之。东夷马韩，新弥诸国，依山带海，去州4000余里，历世未附者20余国，并遣使朝鲜。各位看，当时他在辽东这一带击败了慕容氏之后，连朝鲜半岛上的国家马韩都向西晋来朝贡哦。于是远移兵符，四境无事，破碎丰稔，士马强盛。所以他在东北这边当了几年，就让整个边防的状态有了很大的改善，而且还让这些胡族的国家跟部落都心诚悦服。所以这个人是非常能干的。另外他还是个文学家，另外他还写了不少的作品啊，其中一个蛮有名的叫做《鹪鹩赋》。鹪鹩是一种小鸟啦，它在长草区里面生长。这种小鸟它平常在大自然里面求生就很困难，可是它还是能够这样一个复杂的环境里面游刃有余，找到它的生存空间。其实这一篇文章一般都认为说他在讲他自己，就是在如此复杂多变充满凶险的氏族集团当中，他还能够找到生存的空间啊，是相当不容易的啊。他说：“鹪鹩小鸟也嘛，生于松来之间，长于樊篱之下。”就是说，我就是在大门第阴影之下长大的，详及寻常之内，而生生之理足矣啊。但是呢，我还是能够生存下来啊，色浅体肉，不为人用，行为卑楚，物莫之害啊。但是呢，因为我看起来就是一个很平常，所以不太被人家注意到，反而不会被害。所以呢，枝繁竹类，成居皮哦，偏偏有以自乐也啊。我自己呢，可以在当中调试啊，过得很快活。所以我觉得这个人也是蛮有趣的，能够调试自己的心情啊，然后还可以坚守自己的道理啊。其实这一篇其实蛮有意思的啊。另外，后来等到张华去世之后，有一个接张华班也当过宰相、当到司徒的，叫刘石。刘石是东汉皇室的后裔，这也是士人清流集团里面比较重要的一个。他也是主张要立司马攸的哈。那跟他们对立的就是
就是氏族权贵集团，就是主张要传给嫡子司马衷的。最重要的一个就是几乎什么坏事他都有份的贾充，对不对啊？不过平吴之后不久，贾充就病逝了。但是贾充他们的家族在朝廷中地位还很高，而且后来他的女儿又嫁给了司马衷，所以贾家依然是非常显贵的家族哦。另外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叫做荀彧，荀彧他的门第也非常高，他是颍川荀氏啊。颍川荀氏在曹魏时代是出了不少重要的大臣的哦，像我们知道的荀彧、荀爽、荀攸等人都是颍川荀氏哦。另外还有一个叫做冯丹啊，冯丹当时是很著名的一位佞臣啊，他专门以巴结讨好、奉承拍马为主要在朝廷中生存的手段哦。他主要是依附贾充。另外还有一位比较重要的权贵派就是杨俊啊，杨俊是一位很重要的外戚，为什么呢？因为他的女儿杨子、侄女杨艳都嫁给了司马炎，所以杨家一度非常显赫哦，各位跟贾家一样。那历史上对杨俊的评价并不高，认为杨俊也是靠着裙带关系，然后在朝廷中没有什么作为。另外还有一群就是我们前面一再讲司马家诸王，司马家这些王哦，他的来历其实就是过去从司马懿的几个兄弟，还有司马懿的几个庶出的儿子，他们那几支分出来的哦。根据我们今天从晋书来看，司马炎总共封了27个王，据说都有领地跟部队，但是一般来讲还是以后来参加八王之乱的8个，他的领地跟部队最多，算是比较重要。其中最具代表性的就是东海王司马越嘛，大名鼎鼎啊，这后来八王之乱最后的胜利者。不过最后整个西晋都断送了，哪有什么胜利者？所以你看到了大概司马炎晚期的时候，朝中这两派就激烈斗争。朝中本来风气就不好了，前面讲过了，继承人的问题造成朝野中的疑虑，再加上不同派系因为政治主张以及对未来帝国格局有不一样的看法之间的激烈的斗争，使得这种斗争最后就造成骨肉相残的情况就开始越来越多了。这个政治斗争的展开，我们做一些延伸哦。主要为什么诸王跟这一些世家大族喜欢支持司马衷？其实司马衷就是后来的晋惠帝啊，受到2个人挑战嘛，一个是他的叔叔司马攸嘛，另外一个是他的兄弟司马简。那为什么传贤派跟世家权贵派他们的斗争核心什么？我告诉大家，还是权力的分配。对，还是因为弱王才有强臣呐。对，强王则无强将。为什么？因为王就太强了。司马衷好控制嘛。司马衷他们已经预会了，不会嘛？这不会就什么都不会啦哈。所以呢，你也不会来控制这个朝廷，那我们就有大幅文章的空间了。所以这一些世家大族就自动性的团结。我跟大家讲啊，其实杨俊后来跟贾南风也是都斗争哦。可是至少在司马炎时代的时候，大家利益是一致的。所以呢，先斗垮司马攸，再斗垮司马简，就变成当时权贵派必然的一个过程。对，一定要这样子，一定要把这些贤达的继承人都干掉，我们才有发展的未来啊！但这里也可以看出，我们讨论司马炎这么多讲，大家也知道，魏晋南北朝最严重就是世家大族的问题。对，没错，世家大族所考虑的利益，完全的走向了自己为核心，而不是为朝廷去想。最为朝廷想的叫张华，叫刘慈，张华后来就被外放啦，所以你就可以看到张华封地那么多，还被外放，那就是斗争失败的结果。对，没错，被排挤出去。那围绕着祭祀问题的展开呢，问题是很严重。首先，我们讲一下司马攸的遭遇哦。司马攸呢，第一个在司马炎即位之后，他就把他晋封成齐王了啊，因为毕竟他本来是晋王嘛，他不可能封自己弟是王。理论上封王是要就封，但是司马炎这个时候还是很尊重这个弟弟啊，就让他不用就封，以侍奉母亲的名义。其实有一件事情要称赞一下，司马炎跟司马攸在早年的时候，其实兄弟感其实是非常好的，毕竟同母弟嘛。司马家有一个传统，就是兄弟们是一起读书、一起长大、一起玩，这跟后来有些王朝兄弟们分裂的很厉害，那是不一样的，因为生养于宫中是分开的。但是呢，慢慢的问题就放大，尤其是司马攸一直留在京师，你要干嘛？问题就出现了。那更严重的猜忌是来自于第一个，司马衷娶了贾南风，那贾充就已经确定他要站队在哪一边了嘛，那肯定不是你司马攸嘛。那第二个是到了280年的时候，灭吴统一天下之后，司马炎身体变差，猜忌始终来自于人性，所以就开始猜忌。那司马炎的做法是这样的首先呢，反正妈妈也不在了嘛，他就想到一个招式，妈妈不在了，那你留在京师干嘛呢？对吧，弟弟？那司马攸的意思是说，我不管朝政没关系，但我想留下来给母亲守墓。司马攸是真的很孝顺，他是真的有儒家礼法这事情。可是问题是司马炎不愿意，所以当时就联合了这一些大臣们。大家就逼着司马攸，你就去救国，想把他赶走。简单讲是这样。那司马攸这个人很有意思他觉得他受到侮辱啊，为什么？我又没干坏事，你为什么哥哥你要猜忌我？我又不是坏人，为什么要逼我去救国？
自尊心太强，对，所以司马攸就吐血啊，活活气死。那当时要去救国之前呢，谁一直在力保司马攸？就是张华这些，大家是上书不断啊，一直说万万不可啊，司马攸你可以留下来啊，因为当时有一种说法，后世也有史家认为啊，就是周成王即位不会影响周公旦的辅佐啊。对啊，但司马炎这时候已经上头了，他才管理3721啊，他就把司马攸要赶出去，最后司马攸是在救国前夕悲愤吐血而死啊。司马炎听到这个死讯之后有点震惊啊，他觉得说啊。他自己有愧疚感啊。司马炎这个人很有意思，我们再说一次，司马炎是比较仁厚啦，说实在话的，当然权力上他是不能让步嘛，所以他就哭得十分伤心哦。但这时候有一个大臣就跳出来啊，跟司马炎讲了一些话，想谁跳出来跟司马炎讲了一些话？就是我刚刚讲的那一位著名的佞臣冯丹。冯丹当时就告诉司马炎，他讲的话其实蛮过分。他说：“齐王名过其实，却得到天下人的归心。今天他病死是社稷之福，陛下不必这样伤心。”各位4个字重点，名过其实。据说这句话讲完之后，司马炎就收起了他的伤心，不再哭泣了啊。其实这句话就是严重在暗示司马炎，他死了，你的位置才比较稳定，你的儿子才没有后顾之忧嘛。司马炎当然也懂啦，只是司马炎多少还是有点内疚嘛，这个弟弟跟他弄到最后变成这样。不过司马攸死掉的消息却让当时朝廷当中像张华这些比较有远见的大臣非常的痛苦跟难过，等于是唯一的一点指望就到这边结束了。我们在这边可以讲哦，如果晋武帝能够遵循他祖上双保险的政策，能够有当年司马师这样的度量，让司马攸接下大位的话，再加上张华等人的辅佐，或许西晋王朝的状况不会像后来那么糟糕。是这件事说实在做得太粗暴了。司马攸是天下归心，这边也跟大家提一嘴哦。司马攸当时是以贤王著称之外，他是有实权的。他长期在武帝朝呢朝中辅政的时候，他是执掌大权，所以他跟不少大臣其实关系也不错。人家说啊，贤达的人会聚集在一起嘛，然后小人会聚集在一起，所以司马攸身边就聚集了一些比较有名望的大臣。所以为什么冯丹去剪这件事情的时候会打到司马炎心？因为司马炎会觉得奇怪，司马攸你身边怎么都像张华这种人？那这些人你要怎么说他有罪呢？所以他打蛇打7寸打中了嘛，就像当年宋高宗接受了秦桧的说法，叫莫须有嘛，对不对？对。没错，讲了半天，到最后只要猜忌得逞就成功了。所以其实冯丹那句话就是坐实了司马炎心中的猜忌，让他有个台阶下。当然还是要收拾善后啦。后来啊，司马攸的儿子啊，司马囧啊，就跟他的伯父哭诉说啊，都是御医们谎称司马攸没病，其实他病早就很重了。所以司马炎后来啊，又发挥了他祖先的传统技能啊，疑惑之策。司马昭诛杀了陈粹、陈竺兄弟啊，因为他们杀了曹髦嘛。这时候呢，害死司马攸的是谁呢？不是我司马炎，是御医，所以砍了。对，御医整治不力，对，御医就被司马炎给做掉了。后来他给了他一个超高的谥号，叫做献。献这个谥号在晋朝有一个非常独特的地位，为什么？因为大叔公啊，各位，司马孚就是献，对，所以后来司马攸叫做齐献王，他给他的这个最高谥号，等于是给他跟司马孚一样的地位。那司马孚是安平献王，同等之人，妙色轩玄之乐，配享太庙，等于是给他最高的礼遇啊，才把这件事情给安抚下去哦。但我必须跟大家讲，后来司马攸的后代在八王之乱当中发挥的就是非常精彩啊。有机会我们以后讲到八王之乱的时候，大家就知道。不是不报，只是时候未到。再来呢，司马简也很有意思哦。当时等于说是换双保险嘛，我把司马攸处理掉，但司马炎心里还是觉得还是要个双保险安心，但得是我儿子嘛，不能是我弟弟。另外，司马简表现确实出众，所以就安排了司马简了。那我们刚才也讲到，他都担任禁军的职位啊。后来呢，司马简也受到很大压力。司马炎在的时候还能保一下司马简呢，可是大家知道吗？这个双保险也是失败的，因为大臣们的势力已经起来了，再加上司马攸被逼死之后啊，司马衷的地位其实是很稳固了啦。所以司马简其实很难动摇司马衷。后来司马简就在司马衷即位不到1年哦，也一样就病死哦。当然今天因为记载简陋，我们不太知道司马简到底确切是怎么病死的。我猜测大概要么就像司马攸被气死了，因为司马家有被气死的传统嘛。另外搞不好有人下毒，不知道。世族有嫌疑啦。对，因为不能让一个贤王来威胁我们世族的地位啊。后来司马简也得了一个谥号叫做献，所以原本司马孚得到谥号献，是因为他真的对家族贡献太大了。但是后来的司马攸跟司马简得到这个谥号呢，基本上
上啊，就是你太贤能了，但是你太威胁我了，所以这边的安抚安慰剂之用啊。你看这个历史有何其讽刺啊！那这两派斗争，当然我们刚才这样整理完，大家就可以知道嘛，就是在祭祀问题上嘛，氏族的权力斗争上嘛。其实你去看张华的出身，他都不是大氏族，这时候的大氏族已经逐步垄断了朝廷的位置。这个问题当然到现在还没到非常严重，最严重是一直到了东晋建立之后，这个世家大族问题就延续着西晋的这样的脉络。那我们已经可以看出一个问题啊，就是到了司马炎的在位后期，这个朝廷的动荡，再加上司马炎自己啊脑袋不清楚，然后又纵欲，没有一个好的政治安排了，对，没有错，非常大的一个政治上的失误啊，我们必须要这样。真的，就像刚才徐阳一开始讲到的嘛，整天都风花雪月，你是要怎么治国？所以最后造成的结果是斗争越来越激烈，皇帝不管大家都是客死来斗啊，只顾家庭不顾朝廷，这就造成了整个西晋有个很坏的开国。所以我们为什么一开始在破题的时候给大家一个定义，从团结走向分裂？你从这种斗争当中你就可以知道，而且最惨的是什么？是劣币驱除良币啊，各位，甲从循序的人把张华给赶出去了，反淘汰了，可以这样。对，所以这种弱军强城的格局也基本在司马炎的后期其实就逐步确立。司马炎是开国君，理论上他的权威是无限大的，可是司马炎的贪玩，再加上他晚年身体的不好，其实某种程度也导致整个弱军强城的格局是越来越势无可反。更何况司马衷本身不会嘛，我们再说一次，不会就什么不会，所以格局就更加的拉垮。那随着士人清流集团被斗垮啊，西晋以来越来越严重的，比如说斗富啊。清谈啊，这些东西就越来越严重。清谈很大程度是什么？逃避朝廷的政治混乱嘛，就是每天讲家常话、讲废话嘛。简单讲就是，不然就品评人物嘛。这个人今天写了什么，明天写了什么哈，文学讨论嘛，月旦评嘛之类的。这个是一个混乱的朝代啊，各位。开国没多久就分裂又混乱，司马家的家族被打破团结，朝廷的和谐被打破了，然后贤王又上不来，这就造成了帝国的灭亡啊，速度是远超想象。这样的一个快速的灭亡，只能说啊，因为司马衷算活得还蛮久的哈，不然西晋我看亡的是更快。那我们做一点结论，帝国的速亡，我认为就像我们上一讲所讲的，根源就是司马炎，但是司马炎的根源主要是来自于接班的安排不妥，然后进而造成激烈的政治权力斗争，然后劣币驱除良币，使得整个朝廷呢动荡不堪，而士人也因为这样子远避尘世啊，优秀的人呢通通都跑了，躲起来不想做官了，或者是呢尽量远离权力核心，就变成清谈之风越来越盛啊，就士人离心离德啊，而家族呢则是越来越强盛，这个就是整个的过程啊。那当然最后啊4个字叫所托非人啊，就造成了西晋王朝的悲剧啊。其实西晋是很典型的失败案例嘛，失败王朝。所以希望如果做一个总结，因为司马家我们真的花了好大的力气啊，把整个西晋司马晋的开国给完成了。司马懿讲了2讲，司马师讲了2讲，司马昭讲了3讲，司马炎讲了4讲。各位大家可以算一算，我们总共花了几讲来讲这个王朝。很多人会觉得说，你花那么多时间讲这个王朝是为什么呢？我觉得有一些意思在啦，就是我们其实可以很仔细的去思考，就说司马家为什么是一个短命的王朝，而且他为什么在历史上存在感这么低落？其实从这些来看，你就可以发现啊，就是你不能单单只有靠武力平定天下，你的才德、你的时代的风气、你的君主的品德品格，你能不能够建立制度？其实大家可以分析，最关键就是制度的递减，权力的平衡，你都没有做到。第二上讲我们讲到的嘛，帝国明明危机这么多，边疆的胡化、少数民族的迁入，都已经让帝国的危机已经隐然在浮了。但是司马炎好像置若罔闻一样，然后你下面手下的贤臣能干事能办事的，又统统被流放外放出去了。然后你的继承人又不行，那怎能不速亡呢？学长，我们可以这样看啊，有整个大时代因素，这个时代是个堕落的时代。另外还有就是人谋不臧啦，该处理的重要问题他都没有处理好。除了我们上礼拜讲那些帝国的各种分崩离析的离心力之外，整个政治格局跟接班人的安排也是非常的糟糕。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之下，最后的结果就是司马炎死了，留下一个巨大的烂摊子给司马衷。那司马衷身旁也都是这一些吃喝玩乐的这一群腐败的士族嘛。那这个帝国一旦有任何一点事情，随时就有可能把这个帝国炸得四分五裂。那开始出这个事情就是历史上的八王之乱，还有贾后乱政。对，八王反过来跟贾南风争权嘛。简单讲，司马衷是没有能力的。那这一连串的政治性的结构的风暴，最后就让这个王朝走向了破灭跟灭亡。虽然在江南又存活了108年，但实际上就是一个氏族所立的傀儡王朝，可以这样讲。是哦，所以其实2晋加起来有150几年，1个半世纪，可是晋朝的存在感却极其低落。
说实在啊，有一个不好的开国啊，破碎的开潮，所以你看。没一件好事发生哦，可以这么讲。我们讲到现在，为什么进潮流量特别低呢？因为说实在，真的是糟糕透顶啊，乱七八糟啊，很难让你很静下心来看。但成功的案例我们要看，失败案例当然我们也要看。对，这很重要啊，的从中学习到。所以最后还是要讲到什么才能长治久安呢？我认为古人所说修身齐家治国平天下，这道理还真的是千古不变啊。绝对是这样的啦。你司马家又不修身，又不齐家，你看司马炎打破了家庭和谐吧？那你又不治国，那你何以平天下？这是在乱天下啦！果然没多久，到了晋惠帝的时候，很快王朝就完全走下衰弱，然后最终分崩离析了。好，那我们还有更多的完整的内容，我们公播版啊，它的内容啊还是有所减省的。那如果想看更多细节跟完整版的话，一定要加入我们的会员啊！会员里面呢会有提到很多满满的细节啊，满足呢你的求知欲哦，所以也欢迎大家再加入会员，1个月呢只要台币100块就可以来享用啊。那记得帮我们按赞、订阅、分享，打开小铃铛。更重要的事情啊，也可以超级留言、超级感谢分享你的看法哈，来给我们增添粮草，也可以透过线下的赞助绿界 PayPal、微信、支付宝、邮局，让我们可以做得更好。那我们今天再次谢谢王立本老师，谢谢学长。好，谢谢大家。那我们就期待下一期再相见喽，拜拜。拜拜。